这么多兄弟现在看着呢。先生，这是您的财产。Later。先生，这么多兄弟钱，你要是没查清楚就对我下手的话，这些兄弟还有你要是还没清楚就……买块电池吧。你要是还没查清楚就对我下手的话，先生，现在这么多兄弟看着了，现在这么多兄弟看着了。如果你没查清楚就对我下手的话，你让他们以后再怎么跟着你，你让集团再怎么继续下去。